热卖好口碑，闺蜜一定要分享的十款超级精华液。Hello， 大家好，我是 Vogue 美容编辑郑芳。保养品里面最值得投资的就是精华液了，因为精华液里面呢、有比较高浓度的明星成分，而且它的吸收效果很快，也非常的效果明显。今天呢、我整理了2019年一推出就惊艳四座的十款超级精华液。你一定有听过小红瓶、小黑瓶或者是小棕瓶吧？这三个以修护为主的精华液，它们其实也是一个可以当做肌肤打底的精华液。那我现在啊要介绍三瓶精华液，它们除了对肌肤有修护舒缓的效果之外，它们还添加了酸类，因为那些酸类都是比较温和的，所以它就是帮你代谢你肌肤的角质层，让你一擦肌肤就立刻的明亮起来。第一瓶我要介绍是这个小棕瓶的最新姐妹瓶，它是去年七月就推出来的小棕缩时精粹。那跟小棕瓶有一些不一样的地方啊，是这个小棕缩时精粹它其实是属于比较急救型的精华液，然后只在晚上使用，就是晚上的时候大概按压两次，使用两滴均匀的涂抹全脸，就可以帮你 hold 住肌肤在白天受到的一些伤害，晚上呢就进行强力的修护。那我有一些朋友用过啊、他们的感觉是，就是如果你那几天非常的忙碌，然后你的压力肌不断的上升，开始长一些不明的粉刺跟痘痘，那晚上你就擦这个，努力的擦一遍之后呢，在比较容易长痘痘的地方再轻轻的多加按摩几下，第二天你的压力痘或者是粉刺立刻就会被镇定舒缓了。另外啊，也加了水杨酸的成分，水杨酸就是可以帮你轻微的代谢肌肤的角质，促进新陈代谢。它要晚上使用，所以它的质地比较再滋润一点点，涂在肌肤上马上推开来，其实肌肤就马上得到舒缓的感觉。第二支啊，是这个市场能见度稍微低，因为它非常尊贵的这个 Tom Ford 的 R 系列精华液，它也是在去年上市的。其实它的创办人 Tom Ford 啊，他一直都不相信保养品可以改善肌肤，后来他直接就跟雅诗兰黛要了一整个实验室的团队来积极研发保养品，希望能够做出有医美疗效性的保养品。那这个精华液其实就是这样子研发来的，它里面啊，除了用到了他自己声称这个神秘的75号的配方，里面有那种世界很稀少的白瓷可可，还有就是日本的玉露成分，它还有用到了就是乳酸跟水杨酸这两个成分。这两个成分啊，其实对于一些比较是疲累的肌肤或者是暗沉的肌肤，一擦上去就立刻明亮了起来。那它的质地上面呢，就是跟一般的精华液也有点不太一样，有点像是精华乳，你涂开来在皮肤上面是一种水水润润的感觉，跟一般精华液那种水液的质地一下子就感觉什么都没有了，感觉不太一样。擦完之后感觉好像肌肤有一层保护膜一样。我觉得它的包装也非常的特别啦，因为一般的精华液就是转盖上去或是转进去嘛，可是它里面有非常强力的磁盖设计，你看立刻就盖起来了。所以就是如果你擦完保养品满手滑滑的，你可以很简单就把它收起来，所以我觉得这是它一个品牌另外一个很巧思的地方。接下来啊，是这瓶 YSL 的精华液。那这瓶精华液啊，应该算是这十瓶精华液最年轻也是最新的精华液，它在去年年底一推出来也受到非常非常多的瞩目。那这瓶精华液跟一般的精华液其实看起来也不太一样，因为它有双层，看上面呢三分之一其实是一个夜间仙人掌的修护成分，它是一种水包油的质地，所以其实挤出来很像水，其实又非常的滋润，它可以去做一个强力修护肌肤的一个成分。那下面三分之二啊，看起来的这个颜色就是比较黄一点，它其实是甘醇酸，它分子非常非常的细小，它就可以直接在你的肤表代谢角质，并且进入你的肌底发挥一些新陈代谢的作用。那你使用的时候啊，就是要先摇一摇，因为这种双层的这种精华液本来就是要摇一摇，摇一摇之后它其实就变成一个单一的颜色了。那我们下来挤出来试用看看，因为刚刚我有说到是水包油的质地吧，所以应该是蛮清爽的。
看，其实挤出来，哎呦，马上就流下来了。你们看，我再挤一次，其实是它就是很水，其实就是水包油。可是哇，其实我一擦下来，我就知道，因为那个擦起来的感觉就是有点油油滑滑的，因为里面就是油脂的成分。所以如果你的皮肤就是很干或者是很疲累，它就可以瞬间的得到滋润。所以这一瓶超级精华也很推荐给那种很疲累的肌肤，利用晚上睡眠的时间，能够快速的修复肌肤。那最近这几年呢，保养的关键字就是修护。那为什么修护肌肤这么重要？因为我们肌肤啊，白天啊会受到一些阳光啊、空气污染的一些伤害，就需要晚上利用睡眠的时间好好安抚它，让它好好的进行修护。那最近这几年有很多人觉得自己的皮肤变得很敏感，所以都需要这些修护的精华液，帮你的肌肤做好健康的底子，这样子后续的保养品才可以发挥更好的效果。那以下我就介绍五款也是非常重视修护的超级精华液。第一款呢、就是这个大家应该都知道吧，就是这个兰蔻的小黑瓶的修护精华液。它在推出十年之后，在去年的时候也做了一个升级。那小黑瓶啊，它其实讲究这个修护的概念，它是把我们的肌肤当成一个微型的世界，就是说我们的肌肤上面啊，其实有很多好菌跟坏菌。如果这个好菌跟坏菌如果达到一个平衡的话，我们的皮肤就会有很好的健康力，然后呢它可以进行好的修护，然后也可以增加自己的防御力，可以让肌肤更健康。那新的小黑瓶它升级了，它除了加了一些修护的概念，它还标榜一滴，只要轻轻的一滴，它就可以有3000万株的抑菌。那我有个同事的老公啊，他自己也是小黑瓶的爱用者，因为他说他的皮肤啊，其实肤况是属于那种容易长痘痘粉刺的肌肤，他每次擦了一些痘痘粉刺药膏，其实都只是治标不治本。后来呢，他擦到了小黑瓶，居然他的粉刺痘痘比较不长，而且他的肤况会比较平滑，毛细孔也比较小了。其实原来就是这个小黑瓶里面的一些好菌跟益菌，可以帮他保持健康的一个基底，所以他的皮肤比较不容易长痘痘。如果有一些人就是他的皮肤擦了很多精华液都看不到效果，也有可能是他的基底不健康，就推荐你能够先擦小黑瓶，把健康稳固了，再做好其他的效果。接下来啊，是 HR 的这个绿宝瓶。其实 HR 在去年进入台湾市场，他们一上市就造成蛮大的轰动，听说业绩比原来预期的翻2倍。那这个绿宝瓶其实是他们明星产品，有3个明星产品中的其中一个。那绿宝瓶啊，它里面啊其实是运用到了一个珊瑚草的成分。听说啊，就是以前法国的水手他们在出远洋的时候一定会带珊瑚草这个药草，因为它可以即刻的舒缓干燥晒伤的肌肤。后来法国还把这个珊瑚草纳入国家药典里面。那这个小绿瓶的这个是属于夜间修护的精华液。那我自己觉得它的这个精华液的质地已经可以说是精华乳了，因为挤出来啊也是一种就是比较浓稠的质地。那它可以立刻舒缓那种极干燥的肌肤，如果你的皮肤很干燥很缺水，你一擦它皮肤就会立刻保水度很够，而且它有另外一个效果，就是立刻会蓬起来，就它不只给你湿度保水感，还给你蓬度，所以绿宝瓶也成为 top 10的精华液之一。再来啊，是资生堂这个红颜激活露，这个小红瓶，我想大家应该也对它非常的熟悉。它在2014年上市的时候啊，我还去日本参加过它的发表会。那当时它其实就在推，就是能够希望能够帮助肌肤建立一个很健康的免疫力。那这个小红瓶啊，它其实在今年有推出了一个限量版的包装，就是这个。哇，你看它加大，而且它前面有一个金色的图案，其实是非常喜气，也蛮代表日本的样子。它在资生堂所有的产品里面是得过最多奖项的产品。它里面呢、用到了蛮多不错的成分，可以让你的肌肤拥有很好的健康能力。怎么使用呢？就是你在化妆水用完之后啊，你就大概按压2次。它的质地看起来虽然是有点白色，可是它其实蛮水的，一涂就涂开来了，有点像是化妆水很好延展，而且推开来之后肌肤就是很柔滑很保湿，帮你肌肤做好健康的底。有些人呢、老是觉得肌肤很干，单纯如果使用精华液没有办法帮它解决干燥的现象，以下我就推荐2瓶精华液，
这一瓶啊是迪奥推出一年的一个救难英雄小绿瓶，那我觉得它的名字非常的可爱，它的绿色我也觉得很漂亮。那它这一瓶精华液啊，其实是有点是精华油的质地，因为对于一些皮肤很干的人啊，他怎么样子在补充精华液，他还是觉得皮肤很干，其实是他的皮脂膜有受损了。所以这个小绿瓶它其实就是帮你补充一些很好的油脂，让你的皮肤的皮脂膜可以重新建立。它挤出来啊是油的形式，就是看起来就是油，可是它一推开来就会转换成质地，变成一种精华液的质地，然后很快就可以推开来，很均匀的覆盖在肌肤上，然后皮肤不会油油的，可是就是润润的保护感。那这一瓶小绿瓶啊是属于比较急救型的精华液。再来啊是这一瓶金黄色的阿露比用的永恒精粹。那其实这一瓶啊是阿露比用比较走高单价的系列，那我就决定我要用盲试的方法，就是我完全不要看它的新闻稿，我不想要看它有什么成分有什么作用，我就直接拿回家试。然后我试了10天之后啊，我就觉得说天哪，这个皮肤看起来蛮亮的。那因为我在用的时候我觉得它应该是一瓶精华油吧，所以我就赶快到公司，我在翻开它的新闻稿，有一个意外的发现，原来这个永恒精粹它根本不是一个油，它是一个精华液。那为什么我要这么说呢？因为你们先看一下，它是这样使用，我觉得它真的是像油哎，我真的以为它是美容油，而且擦完之后啊，整个皮肤非常非常的滑。然后呢，我就决定打电话去问一下，到底是为什么？原来啊，它这一瓶精华液里面它的基底是用到了日本一个碱性温泉水来当基底，它里面用到了12种矿物质的成分，它就标榜肌肤的全效维他命，就等于说你皮肤需要什么，它这一瓶全部都给你。除了12种矿物元素之外，它里面其实有很多微小的金箔，其实金箔在肌肤上面也是一个很好的保养效果。虽然是冬天，可是忽冷忽热，然后呢，我的皮肤蛮稳定的，而且重点是看起来蛮明亮的，我都觉得是这瓶精华液的效果。其实精华液的种类有很多，有一类就是前导精华，那顾名思义呢，就是在保养之前先当成一个开路先锋，帮肌肤扫除一些障碍呀、毒素，然后可以让后续的保养品发挥更好的效果。那2019年有2款日系的前导精华在市场上非常的火红，第一瓶啊是肌肤之钥的这个皂光精华，它又被昵称为激光瓶，那意思就是说它可以让你的肌肤立刻有光泽。那它的使用顺序真的跟一般人很不一样，因为一般人的精华液应该都是在化妆水之后使用精华液，可是这一瓶皂光精华它是在洗完脸马上就使用它，它就立刻给你一个皂光的补水，让你的肌肤非常的水润有水感。另外呢，它还有一个特别的智能技术，就是当你擦了这个皂光精华之后呢，它的皮肤就会开启辨识保养品的能力，等于说你后续的保养品一擦上去，它就立刻把这个好的保养品成分抓出来，然后发挥效果。使用的时候呢，其实就是按压3次，其实它看起来是蛮水的透明状，其实有点像擦化妆水一样，可是因为它是精华，里面有蛮多很好的成分，擦完之后呢，你再擦他们的化妆水，然后再擦乳液，就可以让化妆水跟乳液发挥更好的保养效果了。接下来啊是这个 IPSA 的一个小林瓶精华液，它其实也被归类成前导精华液。它的主打的概念是说，如果很多人啊他在使用保养品用了一阵子，突然发现这个保养品怎么擦都没有效，就是保养进入了一个停滞期，不知道该怎么办的时候呢，其实就应该擦这个小林瓶。因为小林瓶是觉得说，当你的肌肤保养已经停滞，一定是你的肌肤上可能有很多不良的物质啊、毒素啊无法代谢啊，所以应该要先想办法铲除这些不良的物质，这样子才可以让你的后续的保养品能够更好吸收发挥效果，所以这个就是小林瓶的由来。那小林瓶去年在暑假上市之后卖得非常好，大家会觉得说如果我的保养真的已经发生了停滞期，用它真的可以让我的保养效果重新回到最好的状态。那它使用到了一些像是杨桃啊、石药的萃取精华，可以让你的一些稳定你的肌肤状况。以上就是我今天介绍的10款超级精华液，你自己有没有喜欢哪一瓶呢？如果还有什么彩妆保养头发的问题，欢迎在下面留言给我哦。我们下个礼拜五再见，拜拜。